大家好，在什刹海乘船游玩，码头呢主要集中在什刹海的前海，两个游船的码头，两个摇橹船的码头。摇橹船的码头呢分别在前海西沿还有前海南沿旁。摇橹船的线路呢就是绕前海一圈，夏天呢有荷花，坐船赏花呢还不错。这张图呢是白天码头的价格，成年人呢60元，1.3米以下的儿童半价，婴儿呢也是半价。夜游，船师傅和我说呢是80块钱一个人。两个游船码头都在前海南沿，南北呢各一个。北边的呢离地铁8号线什刹海站近，南边的呢离荷花市场近。营业时间呢是9点到22点，有电动船和脚踏船之分，价格呢也有白天和夜游之分。超过1个小时呢，按1个半小时计费；超过1个半小时，按2个小时计费。价格比北海公园还贵，而且婴儿还算在现乘的人数当中。后海呢也有2个码头，离银锭桥这边的商业街呢就稍微远点了。一个呢在望海楼旁边，一个呢在后海公园的旁边。更多旅行实用攻略，请观看视频合集，麻烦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哦。